在散步啊？是啊，这偌赞的呢，充满正能量哎。我的心都在这边啦，现在啊。那我来这有人有看啦，用开干嘛？在家里什么东西我都给它当做垃圾丢掉，不环保，有什么东西我都给当都当做宝一样。拆下来以后哈，除了这个袋子哈不能回收之外，全部都可以再利用。这可以当薄片，这里面有一个纸板，所以要割开来，把这个塑胶皮当垃圾，然后这个剥起来当薄片，里面这个纸板可以回收。你跟我讲一下，讲什么？你怎么一面唱歌一面走路啊？开心啊，完成了啊，可以吗？我环保做了十多年哈，第一次做明星啊。做环保比较简单啊，做明星不好当啊。做环保比较好当，比较好做。环保吼实在爱做啦，咱若唔做吼，恁讲咱的子孙是要安怎？